近期的韩娱不得不说，重新刷新了人们对于私生的定义。虽然我们都知道，私生行为不仅会给偶像本人造成极大困扰，还会给偶像声誉造成伤害，同时给公共安全带来隐患，造成了严重的秩序紊乱，也侵犯了偶像隐私。但是不管艺人公司还是粉丝再怎么表态和抵制，情况不但没有得到缓解不说，竟然让人没想到的是，这种行为蔓延到了公司内部和偶像身边。私生行为这种畸形的爱，变质的爱，真的成了枷锁。16日有消息传出，音乐剧演员金焕熙被某爱豆经纪人偷拍。据报道称，音乐剧女演员金焕熙待机时，爆出被人安装了偷拍摄像头，并且近期被查出偷拍的嫌疑人为现役爱豆组合的经纪人 A 某，瞬间让经纪人事件再度引起热议。韩网友都在猜测是哪个经纪人，有猜测是前段时间mini的那个超恶心的男经纪人，但对方还在跟行程，因此争议比较大。各家粉丝很怕自家单被这种人连累。17日被公开雇佣偷拍事件经纪人的经纪公司 WM 娱乐正式发表道歉声明，而金焕熙经纪公司 Blue Stage 也发出公告，已针对旗下音乐剧演员金焕熙在化妆室遭到偷拍报警。接住说明，音乐剧化妆室并不只是待机室，还是演员更换舞台服装及梳洗的空间，指责嫌疑人私自安装摄影机是明显的犯罪行为。警方已进入调查程序。为了保护金焕熙，公司也表明会调整他的下班路线和演出过后离开路线。粉丝若准备信件或礼物，请交由工作人员，且希望外界在警方结束调查以前，不要任意使用受害者相片，或是对此做出评论。最后 Sports.co 披露，偷拍嫌疑人是某现役爱豆的经纪人。Sports.co 向该爱豆经纪公司求证获得证实，公司也强调该经纪人的作为和爱豆无关。WM 娱乐也是透过媒体发布道歉声明，先向受害演员及其公司表达歉意，表示会尽力弥补。而公司得知情况后，便立即停止该经纪人所有职务并解雇，也对其出入过的工作场所全面进行检查，且说明会尽力配合警方调查，未来会更彻底进行员工训练及保护旗下艺人。随着声明发表，韩国媒体很快就对应出该经纪人是 BLA4惨多的经纪人。对整起事件，韩国网友相当愤怒，不仅愤怒社会上偷拍案件层出不穷，也认为这肯定不是加害者第一次犯，希望警方彻查其居所，且担心 WM 娱乐旗下其他艺人会受伤。除了 BLA4， 还有 OMIJO、ONF、理财言语、Produce X101 出身的演员李奎亨，更批判媒体只打上受害者和无辜人士的名字，要求公开加害者姓名。虽然事后被证实与 CUBE 娱乐并无关系，但该经纪人出格举动还是引发更多粉丝不满。韩娱里我们经常讲的是爱豆、粉丝及公司，却很少提及一个在其中发挥着链接三者重要桥梁作用的角色——经纪人。大部分时候，经纪人都是作为打工人身份出现，只要做好本职工作就没有问题。很难想象会有能力和态度都不行，甚至严重影响到艺人及粉丝的经纪人，更别提涉及到法律偷拍艺人私生活的离谱行为。mini 经纪人事件发酵后 ，CUBE 公司选择冷处理。前几日，成员们前往高雄参加 K-pop 演唱会时，他因为个人行程问题没有和大家一起。在 mini 独自出发到台湾时，他收到了热心粉丝递出的手写信。让人没想到的是，mini 刚刚碰到信，打算接手礼时，经纪人从后面冲出，狠狠地从两人手中夺下，装作没事发生一样往前走。mini 只能转头和粉丝挥手示意。他经纪人的行为和管理范畴明显已经超出了正常的区间，自始至终都在挤压和介入 mini 的个人空间，这也是粉丝愤怒举报的原因。关于该事件，最初是一则热门话题登上了热搜，标题为 CUBE 经纪人骚扰 mini。 这件事的主人公便是女团爱豆的经纪人和爱豆成员 mini。 事件的起因来源于一名网友在网上晒出自己在爱豆泰国和澳门活动中遇到的一些令人不适的事情。该名网友透露，在爱豆前往澳门活动的机场中，成员们去咖啡厅买喝的，中途mini先走了出来，嘟嘟囔囔地向粉丝吐槽工作人员常常拿自己的卡结账。这时一名经纪人听到打断了他的话，
并说了一句：“因为你的银行卡和你的脸一样漂亮。”成员们出来后，看到现场的粉丝很亲切地跟他们打招呼闲聊，但还是这名经纪人不仅在爱豆和粉丝闲聊过程中频繁插嘴，说一些没头没尾的话，导致爱豆和粉丝没办法正常聊天，还一直贴着爱豆走，故意挡着粉丝镜头，导致粉丝们很难拍到照片。如果这是正常为了艺人安全的工作，无可厚非，但明明是爱豆主动与粉丝搭话，并在安全距离范围内不仅擅作主张的搭话，还耀武扬威般挡着镜头，引发粉丝不满。除此之外，粉丝还发现该名经纪人会在没有粉丝干扰的情况下不断拉扯 Mini， 还在日本签售会时原因不明的一直站在 Mini 身后，导致当时很多现场的粉丝拍到的图片都是 Mini 家经纪人的半个身子，甚至在 Mini 录制节目的时候也会很突兀地站在旁边。即使镜头已经尽全力在容纳下主持人和嘉宾的同时避开经纪人的出镜，但他所站的距离实在是太近，节目组还很贴心地帮他打了码。能理解经纪人保护艺人安全和帮助艺人工作的职责，但粉丝们认为这名经纪人的所作所为有时会越过经纪人本分，甚至会给爱豆带来不好影响。在 Mini 前往录制泰版小鱼创造营大鱼时，门外空地上有许多其他练习生的粉丝，大家都在等待自己的爱豆出现并打招呼和拍照。因为距离很远，所以现场保安都不会阻止粉丝。而当 Mini 即将出来时，经纪人却叫人清空了现场所有的粉丝。先不说这会让远道而来的 Mini 粉丝难过，其他不是 Mini 的粉丝又惹到谁了？这样过犹不及的行为，除了会让 Mini 陷入耍大牌争议外，别无用处。该名网友的吐槽很快就引发了粉丝的共鸣和愤怒，他没有边界感之余，还不尊重爱豆和粉丝的行为，遭到粉丝联名向 CUBE 控诉。然而后续是 Mini 亲自与这位经纪人进行了谈话，询问了经纪人关于网上的声讨声，经纪人则解释说自己不是故意的。虽然粉丝对于换经纪人的呼声很大，但这件事最终还是没了声响。但没想到的是，约谈事件过后，发生了刚刚提到的机场一幕。这位经纪人貌似丝毫没有反省的意味，仍旧挡着 Mini 不让粉丝拍照，粉丝递出的信也猛地抢走，仿佛在向粉丝撒气一般，让粉丝更加气愤不已。虽然也有网友认为经纪人只是正常打工，别太为难打工人，但现场的粉丝谁不是打工人？有的甚至还是学生，大家远道而来就为了见爱豆一面，给爱豆递上饱含真心的信件，凭什么要受到这样的对待呢？甚至有的网友还因为经纪人的所言所行，将责任归置到 Mini 身上。这件事爱豆和粉丝都不是受益者，那谁才应该承担责任呢？其实熟悉爱豆的粉丝都知道， Mini 性格很好， Mini 对待成员、工作人员以及粉丝总如朋友一般，不摆架子不甩脸子，也会经常爽快的请客买单，所以大家与 Mini 的相处模式总是轻松又欢乐的。这么可爱的小女孩不应该承受这些无妄之灾。当然也有粉丝把 Mini 的经历带到舒华身上，单单念头一转，就已经能听到舒华的毒舌在脑海边回响。虽然目前来看，该经纪人还没到偷拍事件的程度，但是由于与艺人形影不离的关系，真的太值得注意了。希望 CUBE 能正视粉丝们的诉求，加强经纪人的工作管理和培训，保护爱豆的基本权益，不要再让类似的事情再次发生了。